以及不再界定密切接觸者，海外、內地、澳門以及台灣的抵港人士不再需要在抵港之後或者抵港當天所做的強制核酸檢測。香港防疫管控在松绑，外界期盼可以加快经济复苏。不过最近点开大陆社交平台小红书微博，看到去香港讨论热度最高的是接种 BNT 疫苗攻略，因为就在大陆官方宣布边境管控大解封后，复星医药宣布开放大陆民众到香港接种 BNT。我不会去，我没有考虑到这个，恐怕对于老年人来讲可能要慎重一点吧。现在全国全民免疫嘛。综合金融时报和日经亚洲报道，有保险经纪人嗅到商机推出疫苗旅游，一人收60美元，约合台币1840元中介费，为中国旅客安排到香港打必须自费约合台币6500元的 BNT 疫苗。也就是说，中国公民到香港打 BNT 得自掏腰包大约8340元台币。因為國內咧好多市民咧，其實都已經係有個基礎嘅防疫注射咧，已經完成咗噶啦，兩針或者三針。而家內地比較多人染疫咧，咁所以佢哋短期內咧都未必有好多人湧嚟香港。因為根據國際嘅準則咧，如果染咗疫之後咧，最少3个月先至再打加強劑嘅。雖然有專家認為大陸還在疫情高峰，短時間香港不會出現大量陸客打 BNT 的情況。但事实上，大陆民众对 BNT 一直很感兴趣。澳门11月就开放陆客自费接种。对于市场上出现许多私人诊所和医疗机构为大陆民众到香港打 BNT 疫苗推出各种方案，港府表示，官方准备的 BNT 只限定香港居民。TVBS 新闻李黄龙、林敏珍综合报道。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